這件是中華有一個9歲的小男童，2年前陪爸爸參加路跑，結果有一台車共弄入去管制的賽道，把這個小男童弄死。返伊審理的時陣，發現這個肇事的駕駛進前因為啉酒開車，駕照已經互吊銷，弄到人的當下伊是咧講手機啊。法官一審用過失致死罪，甲判刑2年10個月。不過小男童的爸爸無法度接受，講對方根本都無反省，伊會繼續來上訴。指控至去年11月14日，9歲細漢的男童甲因老爸佇中華參加路跑的活動，卻互衝入來管制賽道的車輛弄死。案件經過冬瓜判決出爐，肇事省油的男子涉犯過失致死罪，一審封判2年10個月。沒辦法接受，會再上訴，沒辦法原諒駕駛。男童的爸爸認為法官輕判無法度接受，判決書指出，駕駛的汽車駕照捌因為人家的酒駕和監理機關吊銷，行車記錄器畫面也顯示，細油的男子賽車時，佮咧和別人講電話，無專心注意車前的狀況。留在肇事現場是他本來就應該留在那裡的義務了，在這麼多人的狀況之下，其實沒得跑，還符合所謂的自首要件嘛？關於這位細油的男子在現場行前剛弄到符合自首的要件甲減刑，嚴過男童的老爸批評，現場這濟人伊根本走袂去，事後伊也攏無反省心意。要他賠又要關啊，怎麼可以輕易讓他放過？我也打算跟他走到底啊。加上除了希望駕駛封關，也要求民事賠償1388萬元。另外，法官認為，雖然賽道路權申請合法，嚴過關鍵路口無設告示牌或者是派人引導，致使細油男子的車輛行唔對路走入來賽道，無善盡交通管制，應該負擔部分過失的責任。主辦方有相對過失的這個責任，也是希望說，檢察官偵辦的部分，能夠盡快有一個結果。男童的爸爸強調會繼續上訴。無論是肇事駕駛，也是路跑單位，攏愛負責，來繼續為寶貝仔囝討回公道。